好，这首诗歌啊，你看这个第一节啊，这个第一节它充满了我啊，数一数看，第一节应该有6次啊，求主把我捆绑，我才得释放，对不对？这个愿主复活向主缴械，我才能得胜受砍，这是4次吧？啊，8次，总共8次啊。也就是说这首诗歌，它不简单啊。那这个在这个第一节里面说到8次，这个叫我们觉得很矛盾的就是，到底这个我是指什么，对不对？他又被捆绑，然后又得释放，他又缴械，然后就得胜，他又什么时候你依靠他呢，你就失败，对不对？但是当你让他被监禁，你就能够更有劲。那你可以去查一下这个林后4章16节，那里说。我们这个人并不简单。我们这个人有一个外面的人，也有一个里面的人。若是你对那个林后4章16节有一种的认识的话，这首诗歌你就容易了解到底怎么回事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这么矛盾？因为你要知道，这个我们同一个人的里面不简单。我们同一个人的里面有2个非常不同的对立面，都是我。但是呢，一个是就是外面的人，一个是里面的人，非常清楚啊。那这边他有一个注解我抄这边愿意读给弟兄姊妹听，你就知道什么叫做外面的人，什么叫做里面的人啊。这个外面的人是什么呢？你用这个注解说，外面的人是以身体为器官，对不对？你看，你来对照一下，你就知道你活在外面的人多，还是活在里面的人多啊。身体为器官，你的眼睛是器官，你的耳朵是器官，器官就是工具，对不对？你的这个口是器官，你的手是器官，你的脚是器官，对不对嘛？你天天所使用的就是这些你的器官啊。这个外面的人是以身体为器官，然后以魂呢为其生命和人位，清楚吗？以魂为他的生命和人位。换句话就是说，这个就好像今天早上你看，那麦克风它是一个工具，姑且说器官。那现在刚刚是恒瑞弟兄在这里说话，所以刚刚这个麦克风是以恒瑞为生命人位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呢？现在以我，对不对？同样一个麦克风，对不对？这个刚刚是以他为生命人位，所以同一个麦克风，刚刚你从他听见的是李恒瑞的声音。你听见的是李恒瑞的说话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麦克风本身它没有人位，它没有生命，它也没有人位，对不对？它的人位生命是取决于谁在这里说话。现在同一个麦克风，怎么声音不一样，说的话也不一样，这怎么回事呢？这麦克风没有问题，它只是一个器官，对不对？现在换了人位，所以你听见的东西就不一样。好，那李弟兄讲说，这个外面的人，什么是外面的人呢？外面人是以身体为器官，以魂为他的生命人位，清楚吗？所以，若是你是一个以你的魂来指挥你身体的人，若是你的生活是这样一个生活的方式，对不起，那就是说你是一个很活在外面的人，这个情形的人那里面的人是什么呢？里面的人他说是以灵重生的灵，就是你人的灵。而且是重生的灵以重生的灵为他的生命人位，然后呢，以更新的魂为他的器官。你们来得及听吗？里面的人是什么意思？里面的人也是一个人他是以你重生的灵。换句话就是说，弟兄姊妹，你若不是一个重生的人，那你就连这一层都谈不上，对不对？一个没有重生的人，他有没有灵有灵，他有人的灵。但是他的灵没有重生，是死的灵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个无从去做人位，对不对？我再说，就好像你这个外面的人，你4肢百体都健全，但是你现在死掉了，你的灵魂已经离开你了，对不对？你这个器官就没有办法使用好，那现在这个里面的人是什么？里面的人就是以重生的灵为其生命人位，以更新的魂，注意一下。更新的魂
维系器官。换句话就是说，这个里面的人他活在一个更高的层次。啊，他呢，这个是以重生的灵维系人位，生命人位，这样清楚吗？其实以重生的灵维系生命人位，意思就是以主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重生的灵里面住着什么？就是住着我们的主嘛，对不对？那我愿意在这里说的这些的意思，也就是说，好，这个当你活在里面的人里的时候，你的魂其实还是存在，但是你的魂啊，它的角色改变了。从原来啊，他自己自立为主，懂吗？他原来是自立为主，他做人位，他做生命，来啊，使用身体的每一部分做器官。现在呢，他就这个把这个主权让出来，让这个主权啊，这个回归到神原来造人的那个次序里。神原来造人最高的单位是人的灵，然后才是魂，然后才是身体，对不对？活在身体里的人是最低下的，活在魂里的人呢是最虚假的人，对不起啊，这个就是你会这样，活在魂里的人就高尚，对不起啊，这个活在魂里的人啊，看似高尚，其实不真，所以就是最虚假的，对不对？那什么人是最高的人呢？就是活在灵里的人，对不对？好，活在灵里的人呢，他意思也就是说，他把他的魂回归摆到一个在神当初创造该有的正确的地位里去了，对不对？这个那个地位是什么？就是这个魂不自作主张，不自立为主，啊，他呢乃是做器官的，对不对？你的魂啊也有好多部分，心思啊、意志啊、情感，对不对？这个心思不应该自作主张，意志不该自作拣选，对不对呢？情感不应该自己去有所追求的。啊，现在啊，原来这些做主的部分就是魂啊，做主。我们从小多习惯用魂做主，我要这个，我讨厌那个，我不要这个，这都是我们的魂做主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身体就做器官，对不对？我讨厌那个，我大下去，对不对？我们这个好，那所以你活的都不像个样，对不对？现在呢，这个魂啊，它就回归到一个正确的次序，它做器官，对不对？魂有什么？有爱。魂有什么思想？魂有拣选的能力，对不对呢？但是他不自己来决定了，他不自己来选择了，他把这个主权交给重生的灵了。大家清不清楚啊？然后这个心思该想什么，重生的灵决定；情感该爱什么，重生的灵决定；意志该拣选什么，重生的灵决定。我讲了这么一大篇信息啊，现在10个你就容易懂了啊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这里说求主把我捆绑。那我就问你，这里啊要被捆绑的我是什么？外面的人，对不对呢？哎，这样大家清楚了吗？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才得着释放。这里的我是什么？里面的人。啊，还有很多人啊，这个在观望，到底你在讲什么？我讲应该很清楚了。求主将我捆绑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们这个外面的人，也就是我们那个自立为主的魂啊，多野啊，多狂野，对不对？主啊，求你来把它捆绑，对不对呢？然后我才能得着释放，对不对？我才能得着释放者，就是我里面的人，对不对？我里面的人就是我重生的灵，对不对？就能够得着释放啊！愿主破我，向主缴械。啊，这个我是什么？应该很清楚了嘛，就是外面的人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才能得胜奏捷。这个我是什么呢？大家都不想回答啊，懒得回答。这么简单的问题还需要回答吗？说你最好跟着我一起回答，然后多回答几遍，你就会很有感觉。主啊，我是多不愿意被捆绑，我是多自由自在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再来啊，你对照一下。当我倚靠自己，这里的我是什么呢？外面，对不对呢？倚靠自己，就是你做出自己自立为王，对不对？我就失败为己，这里的我是什么？外面，是里面的人了。你这么倚靠自己，你的魂这么的独大掌权，里面的人只好投降，对不对？这个失败了。哎，阿门不阿门？你的灵一直愿意祷告，一直愿意读经，但是偏偏你不让你的灵来做决定，你让你的魂决定。通常魂做的决定就是还是打开电视比较好，还是翻翻报纸吧，
还是看看杂志比较好。你看你里面的人不是就失败了吗？还不领会，还是大家拒绝领会，假装不领会，对不对吗？若是这么一领会，我以后人生不是都没乐趣了吗？所以你一路的失败啊，最后当主绑队将我监禁，这里的我是外面，对不对？我手就更有劲，这里的我是什么？很清楚嘛哈。好，没有时间了，我们就把第一节再唱一下，我们下一集继续。这回唱的时候啊，不要唱到一个诗歌客观的道理，唱到我身上，对照我会非常的有感。